は見つけてない。山賊はどこにいるか分からない。捜索に行け。はい、捜索行け。你们俩从这边绕过去，抄他们后路。去吧。小鬼子回老家，来，准备。大丈夫かだ。具合いい。進行進めろ。我々前に入らんじゃ攻め落とす。はい、続けろ。队长，哎，看见没？这就是小钢炮，这次赚了。秦队长，看见俺东家没？啊，还想问你呢，没看见俺东家吗？你们东家给俺们请来，他自己不来。俺东家说他要过来的。队长，小鬼子在山上挺着不下来啊。这个麻田还挺轨道的，山上打的势均力敌，小鬼子也不怕死。俺担心时间一长，海龙寨就吹灯拔蜡要散伙了。上山，见机行事。走，快！现场，也没绑过你们的人，干嘛找我的麻烦啊？
を探してる。奴になんとかで言え。山上都听好了，皇军说了，只要你们交出于世如，皇军可以放过你们。于世如就在山里头呢，有本事你们来抓吧！于世主，你赶快出去顶着，你惹的事儿啊！你看我的山寨快毁了。不对，当家的，好像外边有什么人在帮他们。我看是上海的兄弟带来的。不用问了，那是八路，他们可不是来帮忙的，他们是冲着金矿土使来的。管他是谁，进去走。兵虎逆兵，撤！是，撤！